自本轮以旧换新政策施行以来，不少商家推出折上折，覆盖品类更广，优惠力度更大，推动消费市场持续升温。以旧换新不仅给前端门店带来可观的销量，也促使后方的工厂生产线马力全开，增产提效。工业领域是设备更新的主要需求端，随着产业提质升级步伐不断加快，企业对新设备的需求不断增长。国家发展改革委通过超长期特别国债的方式，为工业领域的大规模设备更新提供资金支持。随着两新政策的逐步发力，深圳制造业正加速换新。现在来连线中国深圳综合开发研究院院长助理、数字经济与全球战略研究所所长曹中雄。曹所长您好，两新政策对企业有何助力？如何加速推进产业转型呢？一方面对企业的这种加大设备投资应该是起到了很多的这个积极的作用，那特别是发挥一些税收杠杆的作用吧，撬动了企业加大这些领域的一些投资。那第二方面应该看到说，当前我国产业大的在转型过程中，我们特别是一些传统领域的产业、传统的设备以及高能耗高污染的一些设备过程中，我认为这个政策给了这些行业一个强大的一个政策刺激，特别是引领制造业在数字化转型、绿色化转型、高端化转型过程中的一些积极作用。那么一方面政策刺激了一些产业的领域的政策的投资，那第二方面推动了大的产业的一个转型，那第三方面更多的是让我们企业在政策的触动下，通过设备的一个更新改造，引领着我们企业的一个转型，引领了企业生产的产品的转型，我觉得这个意义可能会更深远一点。据统计，今年一至八月，深圳全市技改投资同比增长20.3%，工业领域设备供器具购置投资同比增长95.7%。两新政策红利的持续释放，不断激活消费端、企业端的更多需求，带动着生产链条的不断换新。您认为，以工业立市的深圳，还应该如何抢抓政策机遇？下一步还可以怎样发力？除了我们政策出台以外，还要做好政策的一个相关环节的领域，特别审批啊、报备吧、报建等的方方面面的一个制度的一个闭环，能够让企业更顺畅的去把这个政策、把企业的投资落实下去。那同时为了更好的发挥企业的主动作用，我觉得我们需要在政策制定过程中，一方面要加强央企的协同，那特别是深圳哈，我们更多的是工业立市、工业强势的，我们要如何去抓住几个环节？一个是抓好数字化转型，那么如何让我们的设备未来在全球、全国发挥引领作用的工作？通过数字化转型，推动我们制造业的整个数字化。那么第二个更重要的是，利用好当前设备制造转型的一个机会，推动我们装备制造企业强抓本次大的一个设备转型的一个机会，抢吃国内的一些市场，同时也引导相关工业母机、工业装备等企业把握好这个机会的过程中，加大自己的设备研发投入，让自己的设备、自己的产品变成国内的产品、国内的企业的产品。那么就是我们一方面要促进企业的更新改造，另外一方面要引领我们的企业如何把握好这个机会，是让全国能用上工业的设备，能够用上深圳的工业产品。